早上，同学、啊，总姚总监、哎，自责田，早。<好>哎，你说，你们住那么远，不吃早饭，天天来这么早上班？嘿嘿哇哦！ 姚总，监早啊！思思，早饭要注重营养搭配。每天早上。哎，天然哥，嗯，是我哪儿做的还不够好吗？为什么感觉姚总监就是不太喜欢我？职场新人第四，课，千万别开着比领导更好的车在他眼前晃悠，知道吧？哎，我要没记错的话，这是不是应该有个伞嘛？在这儿。 那这儿，哇、哦，高级呀、啊！天然哥，啊，我懂了、啊，懂了、啊，嗯，懂就好。走。哎<唉>，走早，杨总监，走走，走，天然哥，杨总监，早。 昨天你跟我说完我就换车了，怎么样？可以吧？像样，可以。那你们聊，我先走了。像什么呀？ 戴手套，小白，问卷调查就由你去跟市场部对接。马帅，昨天的奶茶很好喝，谢谢。小白，听说你航空公司有人，能不能搞到暑期的特价票啊？不怪你，实习生太优秀了。小白，谢谢你的茶。 哎，马帅，干嘛呢？哎，天成哥，啊，我正好要打印点东西，但这机器不会用，<laughs> 不会用打印机。 哈哈哈！<laughs> 早说，小事啊。天然哥现在就教你职场第五课。小朋友，哈哈哈！哈，装备防晕染墨盒、激光高清扫描仪、三十 ppm、一百二十八兆内存、八百乘六百 DPI，支持蓝牙传输、远程遥控。它最大的噪音来自纸张掉落的声音。我有我的劳斯莱斯。 哎，你们看，一个小球。哎呀，不禁让我想起我六岁那年，我爸送我的生日礼物，就是一个高尔夫球。我记得那天漫天的白雪，我爸独自一人在路上散步，突然一颗天赐的小球出现在他的面前。他一看四下无人，就把这只球捡了回去，当做生日礼物送给了我。 是你爸对你挺好的。嗯，我也有和天然哥相似的回忆。马帅，你不会收到的生日礼物，哎，也是个高尔夫球吧？哎，不能。以马帅的家境，我觉得怎么也是一套高尔夫球杆。呃，差不多吧。哎，那你爸对你一般。作为一个富二代，你过生日居然送你一副高尔夫球杆，那也太抠了吧？确实。<laughs> <laughs> 富二代的这是。哎